OK， 嗨大家，今天我们来玩这个猫咪森林，是款新的游戏。这我刚下来不久啊，然后我就玩了一下就下去 level 了，一下子不好玩了。我一下子就这样子啊，玩一下吧。这游戏我不久先下载吧，然后现在下一个新的，但下载不到，我等它有线先。现在没有线了，现在马来西亚5天没网线用啊。这个影片上的时候可能是迟了，因为有一些影片我剪弄好了的还没上嘛，就是因为没有网线问题，所以这个影片应该会先上啊，我觉得。我上了这个影片再上别的，应该是这样刮。然后其实我玩这个游戏是因为慢了玩一下它就，所以今天我们玩的不是这个，我们今天玩是地图这里啊，洞穴营地，我们玩这个，等一下啊。拿一拿先，这些拿一拿，送过啊！这很多钱，这其实很少我跟你讲，很少而已，不要玩，真少哦，还更多了，能借，stop 谁借钱？然后这款游戏的名字叫猫咪森林，对，我讲对了，猫咪森林。这游戏很容易玩嘛，而且就像你们在没有事做可以玩。现在啊，马来西亚啊马来西亚这里就行动管制令，全部人不能出去，这样我们就玩这种休闲游戏哦，慢慢玩。反正我有的是时间，现在应该啊。我现在不要讲那么多，直接过来这里。这里有可能又去一回啊。对了，讲一下，这个是我最原本的人家老板 boss， 这主人他能力这样子吧，能力蛮高的，这个 level。然后这个打工仔不要理他，他还是能力蛮高的，4 level。然后这个他是也是一个打工仔，能力也是蛮高的。但是我讲的这个，等一下这是哪里？回来。OK， 我讲的这个3 level 啊，他能量22，这4 level 能量22。然后就这样子，就这样加起来应该是有49、50多，50，这个加一加是45、12、15、57、57、37，毕竟还3 level 吧，之后升起来可能变得蛮强啊，所以我打算之后把这个卖掉，就这个结束合约结束这个东西，按下这个他就走啊，他就。然后你要是请人按这个房子按下这样多东西哦，你就点这个，就下面这个写着聘请员工，按这个或者是看广告也可以啊。然后你这可以就选你要申请增加人数，原本只有1个吧，然后加很贵一下。然后这里还有很多东西，像做食物哦，还有这些食物啊，什么打碎的啊，一大堆啊，按照。然后这个做这些东西，剪刀啊、小世界没有用啊。然后这个是研究啊，这个研究还需要100个能量，我最多也只有60个吧，所以这之后还弄，这移位置移不到了。这是你的背包，这样多东西我已经有，对，这样多。我这买东西的，这里买一些东西，买种子啊，然后买蘑菇这些啊。总之这一个就蛮难赚，这个金色这个蛮难赚。然后这一个就是会有出现的这些，你看这 fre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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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那样的嘛？对啊，厉害量多 free 全部都给它买一买，有用的这些。像这些啊很有用了，以后这些射手人讲应该是有用的啦。这些都没有用这些。然后在下面这个就是买这金色，这个金色的就是买。这你不用买，其实你这里做这个图鉴，这个图鉴做嘛0个进哦，这个就这样你自己做的东西，你看这种85个我已经有，你可以来任务这里弄啊，其实弄任务这里，那这里最简单的是你去钓鱼，现在我的已经要钓320了，蛮高等级的现在。OK， 这样我们就直接过去啊。然后等这里结束了之后，我们才过去，因为这样不会浪费的钱。对。
然后你这看起来很弱，这样子很强哦，诶，怎么飞到哪边去了？然后这猫咪，先等白天啊，等白天的时候我们就直接过去啊。现在天亮了，我们就直接不要理它，我们就直接过去这个洞穴露营地 ，Go Go。而且带一只猫，我建议是带这个 CEO 去啊，它等级最高，闪电最多，做事情也可以比较多啊。然后啊，看这样子而已，哇，这么久还有这样子哦。我想建造，我记得那个鉴别东西啊，对，可以建造一个，但是这个建造一个很麻烦，我需要布，有20个布，需要布我多会看一下我的布，我的布有5个而已，还有那种先用布啊，我觉得布，把它弄10个，然后这些，像蛮惨这样的这种地方。这可以扩大啊，但是很难哦。啊，自己要东西比较难，你看，像这些铁线啊，还有这2个，这铁锭要这个铁矿石，这个铁矿石要从这里挖，还有几率就蛮难玩的啊这里。然后这些基本的像铁针啊、高炉啊，然后木工刨啊、什么林啊，这些我弄出来了已经基本的。这个我就可以弄了，不要弄了。反正没有用过我都，也弄好了，再弄5个，你这个弄5个先，5个 OK， 我可以做一个这个营出来了，10座，非常重把领了这个，豪华10座，猫座什么领啊也可以吃啊这，要用油灯，会做3个，我觉得最做这个猫灯。而且还要这个，让我做一个出来。然后我先不要理这些猫先。然后，要这个，要这个线材铁线呢，就是铁线和木棍，好像这个不需要铁线，它需要用铁棍 ，OK， 可以。遇到什么问题的猫图鉴？这有没有很奇怪的图鉴？可以啊。现在先来盖了一个立即建造，建在这里好看一点。它消耗蛮快的消耗，这消耗的很快一下，我觉得。我再盖这个，把它盖在，我要盖在这种比较偏僻的地方啊。盖在这里，拿来做什么我不懂啊，拿来做什么？没有用的话就把它丢掉。哇，还有挺多任务要提这里，太麻烦了这个，这么拎。这里东西，看一下啊，这个，什么鬼没有用？我这是拿来做什么？看一下。哦，可以赚钱的这个，对，可以赚钱的。坐在上面聊色情东西，我现在这个我会弄了一个，但是没有铁棍，有没有这个灯？这一般呢，需要20个这个铁棍在这里做铁棍，我铁定2个，可以做到，先做2个出来先，然后我还去挖这些石头这些。你看这些闪电没完了时，其实看这个看吃东西蛮多的，就补有些补100% 啊，30、20这样子的，有些就这样子给它补吧。我建议你是去钓鱼，然后弄这个鱼，这个是在猫咪森林弄的，它钓鱼是蛮多，而且还会舞，算值得吗？不懂。很有钱啊，我200多很多。然后我现在看一下这个不够了。背包还有没有背包？背包没完了。我先做一个这个铁，铁棍，这个铁棍不够我很贵，要2个闪电。其实蛮贵的弄这些东西，这闪电扣很快，闪电用来踩这些东西，这你不踩不可以啊。虽然猫咪森林玩久了之后你不用踩也可以，
我先开始切柴了。这样，等一下这石头，这1、2这样子连着去了，这样挖。然后给它继续挖，我挖完这里，我要继续给你们讲要做什么。反正现在我已经把这些石头采完了，我看一下我多少个铁先。我的铁，只有4个，只能做1个，不好意思差2个诶。然后刚刚我另外一半的时候有看到这个，它是有几率会掉这个金色，这个就是这个蛮难拿到的这个。哇，在这里钻这个应该蛮赚一下的，建造。我觉得这个高级了。石床，豪华石床，猫床 ，what the hell， 锅，没有用，没有用。这猫咪雕像，你来做么？这猫咪雕像，浪费空间，浪费这黄金不魔鬼的东西。下油啊，我们去采啊。我采到有这里还有一个落单。等一下，现在一共有4个吗？有5个。现在5个，我看一下可不可以最快啊，是不是采到？这样采到了，这样我就直接做一个新出来。等下，怎么按到哦 ？OK， 等一下，有。不要掉，给直接开始做。直接做。这个铁棍来插，然后直接做这2个，做2个出来。然后这个还有这个绳，很贵耶，这也是耶。我在想，如果是用这个绳的话，其实蛮快升下。那个猫咪森林就是这个森林啊，猫咪森林这个我都是用这个钱升，蛮快的。再做这个铁棍，做了一个铁棍出来先。干！铁棍来爆，我用个铁棍。看老师不爽就一下就给爆下去，然后你就去警察局了。先做一个出来，这样久的你做快，你是 CEO 哎，就这样慢的。做这个铁棍，我刚做什么东西？我刚刚是做铁棍忘记了，看一下，一直讲话忘记了。对，做铁棍。然后我蜡烛还有，就先做加这个，没有铁板两种，就做这个真是9个 ，Oh my god！ 算了，没有关系，为了赚钱，我们还是要这样子做，没有办法，我们要继续采集啊，采到这我的就是资源够了，我再继续啊。